听一千零一夜，每天一个小故事。咱们今天讲一个三个字的成语“登徒子”的故事。三个字也会是成语吗？有很多啊，像什么“闭门羹”啊、“鸿门宴”啊、“莫须有”啊，这些都是三个字的成语。一说起“登徒子”，我们立即就想到“好色之徒”，这个人好色，对吧？但实际上他是一个千年的历史冤案，我们都知道出自战国时期楚国人宋玉写的那一篇《登徒子好色赋》，然后从此就落下了这个好色之徒的这样的一个骂名。宋玉呢，是中国历史上有名的美男，四大美男之一，然后还特别有才华，传说是屈原的弟子啊。屈原的这个《楚辞》里面有两篇文章，《九辩》和《招魂》，都是宋玉写的。宋玉还特别能言善辩，能说会道，会甜言蜜语啊，做了楚襄王的文学侍从。这样一个完美的一个男子啊，又受楚王宠爱，难免就会引起很多嫉妒，有好多人对他不满，就说这个宋玉啊，这个人行为做事看不懂啊，很多人表示对他不满。这个楚襄王也好奇啊，说你到底怎么回事呀，是不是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对呀。这个宋玉啊，他就举了一个例子，说京城里面有一个人很会唱歌，当他唱这个《下离》和《八人》这两首歌的时候啊，有几千人可以跟着他一起唱，就好像我们唱什么“给我一杯忘情水”啊，这种大众情歌。然后他再唱难度高一点的歌，就只有几百人可以跟着唱。然后唱到《阳春》和《白雪》这样高雅的歌的时候呢，就只有几十个人可以跟着唱，就好像我们在唱什么啊，春花和秋月何时了，那能跟着唱的人啊就少了，对吧？然后他如果说再加强这个难度啊，再更高雅一些，难度更高一些呢，能跟着唱的都只有几个人，连十个人都不到。这就是什么呢？曲高和寡。所以成语呢，阳春白雪、下里八人、曲高和寡，都是来自宋玉，他能言善辩，对吧？所以他就说我啊，做事情就因为太高了啊，普通人当然都看不懂了，哈哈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楚襄王就被说服了啊。然后你这个人做事人家攻击不了，那就看你的德行，对吧？然后有一个叫登徒子的大夫呢，就向楚襄王打小报告啊，说宋玉这个人好色，长得帅，有能言善辩，会说甜言蜜语，而且很好色，大王经常带着他出入后宫啊，你得小心，对吧？这小心戴了绿帽。那么楚襄王又问啊，这个宋玉，你这回有什么说法，对吧？说不出来 ，fire， 要 fire 的。然后这个时候，宋玉就又来开始啊，打比方了。很会说，他说啊，这个天下最美丽的女人啊，都在我们楚国，而这个楚国呢，最美丽的女人在我们京城，而京城的这些美女呢，没有，几乎没有一个能比得上我家乡里面邻居，东边邻居家的那个小妹妹，东家之子啊，就来比喻美女。这个小妹妹有多美呢？增之一分啊，则太高；减之一分，则太短。
铸粉则太白，丝珠则太赤，对吧？大家都背过的，就是不高不矮，刚刚相好啊。涂脂抹粉也不行，丝珠也不行，丝珠太红，涂脂抹粉太白啊。眉毛呢，长得像翠鸟的羽毛，这个腰身啊，像素丝一样纤细，然后肌肤像白一样雪啊，像雪一样白，是吧？然后牙齿呢，像一串小贝壳。像这个小妹妹这么美呢，如果是放在京城里面，像阳城、下蔡这几个豪宅区，啊，起码那些公子哥、贵族公子哥，起码趋之若鹜啊，就是美到这种程度。但是这么漂亮的一个小妹妹，趴在我家那个墙上偷偷看了我3年时间，我都没有心动啊，说明什么？说明我一点都不好色啊。然后他反过来再去攻击这个登徒子，说这个登徒子啊娶了一个老婆，呵呵，这个蓬头垢面啊，头发都很脏乱蓬蓬的，耳朵呢都卷成一团，呲牙咧嘴，是个大龅牙，然后浑身还有这个脓泡啊，还长着痔疮，这而且还是一个这个弯腰驼背的一瘸一拐的这样的一个丑女。结果呢，登徒子整天还跟她出双入对，卿卿我我，还跟她生了5个儿子。这说明什么？她这个多好色啊，好色到这种程度，这么丑的女人都要啊，还要的这么猛，生了连生5个。虽然好像说的很动听啊，但是咱们听上去都有那么不像那么回事啊。那个楚襄王也不傻，这个时候呢刚好楚国的大夫啊，张华大夫也在这个楚国，在旁边听到了以后呢啊，就跑来解围啊，说哎呀，听宋玉这么一讲啊，这么美的一个小妹妹趴在墙上看她3年都不动心，那我肯定比不上他啊！我都是好色的了啊！我只是能够这个能守住而已啊！但是他也委婉的否斥了宋玉所说的美女，不过就是这个楚国南部乡下的一些那种乡下妹子而已，没见过大世面啊！他说我看过的美女啊，不敢说。楚襄王就说，那你说说看吧。他就说，我年轻的时候啊，周游天下啊，从这个咸阳啊到邯郸都去玩过，基本上什么大场面啊都见过，然后美女最集中的地方莫过于在郑国和魏国。我们都知道这个春秋战国时期，郑国和魏国，郑风魏风啊，是民风最大胆啊，最泼辣的，就是诗经里面那些男女之间的这种会合啊，性描写是最大胆露骨的。而且每年呢暮春时候，就是上巳节啊，就是后来的这个农历3月3，都会在郑国的叫曾纬两条河边上搞这种兰草沐浴啊，男女幽会，这是国家法定的，允许你、鼓励你去男女之间互相去幽会啊。如果看上眼了呢啊，那个女的看中了哪一个公子哥啊，就跟他说关乎就说去不去玩啊，到对面去玩，河对面去玩。然后那个男的就说，我刚也去玩过了。然后女的都说，再去玩一次嘛，就好，再去玩一次。男的就说，那好吧，说我知道对面有一片很空旷的地方。然后他们两个就过去了啊，在那地方很可能就是男女啊幽会，完了以后互相赠芍药，表示这个节约，因为芍药在古时候跟那个
节约差不多一个音，就这代表这个意思。那么张华年轻时候肯定也很心动，对吧？跑下去参加这个活动，但是毕竟他是外国人，没有人家正位的本地人那么大胆，对吧？就好像现在我们有些那种腼腆的男生去参加这种舞会啊，但是还是很腼腆。然后他看到了一个美女，很喜欢啊，非常漂亮，然后就想邀请人家，对吧？然后就引用郑国这个郑风上面啊，《诗经》郑风上面的一个诗句，就相当于人家郑国的民歌，大概的意思就是说啊，大路上跟着妹妹走啊，想牵住妹妹的衣袖，大概这个意思。然后人家那个美女就痴痴的笑啊，暗送秋波，但还是没有这个主动过来嘛，人家在等你主动，对吧？然后他看不行呢，然后他又来啊，然后依然引用《诗经》上面的，大概意思就是看看春意这么盎然，妹妹你却这么矜持啊，得不到妹妹我还不如死了算了啊。结果可能人家就还是没有看中他啊，并不说你是个男的就行，没有啊，可能没看中。然后张华大夫的意思呢，就是心里很想啊，但是最终呢只是图一个精神上的愉快，过过嘴瘾，但实际上依然是自己遵守礼仪，没有这种越矩的这种行动啊，最后没有越轨。讲这番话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像我这种人啊，是非常好色的，但是呢依然可以只是发乎情止乎礼，最后仍然会遵守这些礼仪啊。而宋玉这样的跟我比起来啊，那他可以算是真的不好色，对吧？因为他自己别人主动，女方主动趴在城墙上看他三年时间，但是宋玉都没有一点点心动，没有主动啊。那么楚襄王听了以后就说啊，散，就是好，嗯，宋玉不用被 fire 了啊，相信你了，留下来吧，哈哈，继续跟在我身边，出入后宫没问题，是这样子。但是宋玉写这篇文章呢，就把这个登徒子给骂惨了啊，成了一个千年冤案。后世大家一说起登徒子，都是指好色之徒啊，骂这个男人好色啊，就是登徒子。他说还是有人平反啊，谁出来平反呢？到了1958年的时候，毛泽东到广西南宁去参加南宁会议的时候，就跑去给登徒子平反了啊，背了一段宋玉这一篇《登徒子好色赋》，然后说登徒子啊，老婆长得这么丑啊，还这样不离不弃，实际上是一点都不好色，反而是一个遵守婚姻法的模范丈夫。大概意思其实就是叫这些领导干部啊，掌了权了以后有好多就乱来啊，向登徒子学习啊，他不是好色之徒，反而是一个这个好男人啊，是一个模范丈夫，就这样子的，好吧，今天就讲这个故事。